我的牛蝎子熟了，啊、这可煮好了，骨头都快脱骨头了，快捞吧！我最爱吃牛蝎子，了。那我挺好哥，这味道、啊，老期待了。嗯嗯，期待。那我挺好 <laughs> 最后一个小姨子，快拿上桌、嗯哦。牛蝎子上桌。来，快动手吃吧。啊，好嘞，好嘞哥。 嗯。这味道是真雪味儿，真嗯。嗯，大哥、啊，这味道直接给我香迷糊了。那不挺好吗？多吃啊。嗯。 你是香迷糊了，我是直接香糊涂了呀！这味道非常疯狂、嗯，疯狂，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呀。那我挺好嘛。好吃不过铁口肉啊，你们多吃点啊。嗯嗯 嗯，还有这个鸡碎呢，嗯。这味道直接上高速了，骨头都香。嗯，我也来个鸡碎，太小了鸡碎。吃铁骨肉一定要吃的干干净净，我还给你们做了个蘸料呢，蘸着这个蘸料吃。 哥，你这牛蝎子做这么香，还蘸啥蘸料呀？不用蘸，真、就是。来、哎，我顶我吧。嗯。阿林阿元两个妹妹，你们趁热吃啊！嗯，牛羊肉一定要趁热吃。嗯。